你说声音是具象的，不尽然啊，有的时候它可以超越画面上看到的东西。在电影里面，安静不是没有声音叫做安静，安静是来自于细小的声响，你会产生一种不自在的感觉。我们常常可以用声音来阅读一个人。一家子儿咕咕叫做混音的时候，我们决定让他是一个极度紧张的一个神经的人。如果他是因为电话声跑过来接电话，他其实是一个正常人，所以我们把电话声拿掉，这个角色就更成立了。这是一个用音效可以帮角色个性诠释出来的方法。我们可以好好的观察我们生活，然后把这个生活里面的经验的东西呢，转换到电影的声音里面。比方说，你走路往上看，它可以是一只鸟，可以是一架飞机，完全看声音怎么诠释。这是一个3D 立体的思考，没有局限、无限空间的一个工作，有意思。我是杜笃之，欢迎来到我的声音设计课程。